那个是红心大奖啊，主要是我们讲啊，先跟你说。我本人，我谢谢我的妈妈，妈妈 ，OK， 还有大家带来这首歌，来自李圣杰的一首《睡前》。I can be to your last song for our first ever ride。你们要留下来哦，我们还有第二、第三档。拜托大家。你最近不说话，怎么了？为什么？是不是有什么事让你不快乐？听说你最近很孤单，有点乱，有点慌，可是我绝不能够在你的身旁。大家一起来。你想要的，我却不能够给你我全部我能给的，却又不是你想要拥有的。我们不适合，也不想认输。好几次我们抱着彼此，都是想要哭。你常解释，这样的一切都只是开始。觉得是所有的一切早就已结束，不想再约束，不要再痛苦，下一次会有更好的幸福。趁现在就是去个厕所洗洗手间，然后休息一下。